嗱，花啲心思就可以廢物利用噶啦，大家知唔知啊？這節學最快樂，照片暖和的陽光，讓每天輕鬆過。這日子真不錯，愛簡簡單單，別太多。從今這年月到將來，明媚日或雨季，那信念永在。咁齋年點解唔識咗佢啊？同愛同理心，隨年月熱切的。其實你追求的就是咁平淡的生活，生活越简单咪越充实，用心感受就会爱上大自然。希望你可以同我一起投入呢一种生活啦。认真的去爱。